Hello，这是我们的第2个冰箱收纳。OK，一样，我们从上层开始。我们的提拉米苏应该算是完成了，给大家欣赏一下，近距离展示提拉米苏。那既然我们这么柯南的做好它，我们要把它放在最上层好了。它感觉就不好吃，它感觉就不好吃怎么办？然后这是我们千辛万苦做的果冻，果冻也放在上层。有人想要吃果冻吗 ？OK， 然后我想要把我的这个水蜜桃放进去，放在这个箱子里好了。我们来试试看能不能放进去。可以耶，可以耶，很棒耶。OK， 我们。OK， 水蜜桃。那水蜜桃的旁边我们就放2盒这个好了，这样子。然后剩下的那个小空间我们放进酸奶，哇，完美，超完美。OK， 收纳。然后我们这边有2盒葡萄，把葡萄冰起来，就冰在这边好了。冰一下吗？然后来葡萄放这里。当然，然后我们的鸡，这个鸡也要放在这里好了。这是我们的鸡。然后我们把这些汽水都，这个好像放反。鸡蛋放在这里，我们把我们的汽水都进行一个收纳好了，因为汽水好多。这一盒冰箱打开就是满满的汽水。好想要再塞一瓶下去，不知道能不能成功。好像有点满了，但我感觉应该是还可以再塞一瓶。哦，完美，完美了！给大家看一下，超完美汽水瓶。然后上面这一层我们就来放牛奶。姜黄茶，好 ，OK。水好像放不下耶，那上面这一层要放什么？这个汽水也放不下。我们的冰淇淋，手做冰淇淋啊，我知道我的手做冰淇淋应该放在这里，因为这上面3层都是我们的手做，是我们的手做系列，刚刚好诶。OK， 放冰淇淋，放冰棒，葡萄就上下叠着好了。然后我们的蛋糕一样要放进来，我们的超大蛋糕。然后我们的水果捞，水果捞。